很多网友问二手特斯拉到底能不能买？当然能买了。今天以我从业15年的汽车行业经验给大家分享，为什么二手特斯拉可以买。关于购买二手特斯拉，普遍来关注2个问题。第一个就是续航里程可不可靠，第二个呢就是修起来贵不贵。根据我们所服务的这些特斯拉车主描述，这个仪表上的续航里程跟它的实际续航非常接近，几乎没有虚标，而且电池每年衰减的速度基本上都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以内。所以当你看到你的仪表续航不够的时候，及时去充电就没有问题，不要有里程焦虑。第二点就是特斯拉修起来贵不贵。特斯拉有一点比其他新能源车都好的地方，就在于不管你是第几任车主，你都可以跟新车主一样享受3电核心8年16万公里的质保，整车4年8万公里的质保，在质保期内这些配件坏了都可以免费更换。就算是过了质保期，这个车修起来其实也不贵。很多人有个误解，以为这个车子的电池很贵，那只是换起来贵。大部分特斯拉的电池都可以通过维修来解决问题，而且特斯拉的很多底盘件都可以单独更换底盘胶套来解决底盘异响的问题。在这方面我们有非常丰富的经验，经常处理这种问题。但是二手的特斯拉有一点也不太好，那是什么呢？就是保险不太好买，很多保险公司不受理二手特斯拉的保险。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关于二手特斯拉，你们还有哪些疑问？咱们可以在评论区里交流一下。